间谍。小手术大风险，不可不知的医疗内幕。抽脂风险高，真的假的？做这个抽的动作的时候，这脂肪呢会透过我们的血管跑到我们的肺部去，整个肺就白掉了，呼吸不过来，跑到脑部就变成像中风一样。某一位名医呢，因为这种肺栓塞，病人在他做了手术之后的隔天就死了。膝关节的置换手术 ，Oh my god！骨水泥在灌进去的时候，骨水泥会把血液的那个空气，或者是骨水泥本身，它就会透过我们的骨髓的血液系统跑到全身。哇！其实真的，骨科医师遇到这个真的是欲哭无泪了。其实小手术风险还是有的，年轻人嘛就没有做好避孕措施，不小心有了，那我要去夹的话，直接吸、直接刮、直接去夹。这个动作看起来好像很简单，子宫的深度大概就7、8公分，怎么一进去哇10几公分就进去了，当下就是吓出一身冷汗，穿了，对，一夹下一看，肠子被夹出去，哎呀，夹出来了。首先欢迎今天与我们讨论手术风险相关问题的金牌联合医师团以及4位陪诊团。欢迎各位再一次来到金牌大间谍。这人的一生呢，总是离不开医院啊，小至感冒，大至身体上的所有的大大小小的病痛，都必须寻求医生的帮助。但是尽管呢，医疗再怎么发达，许多人对于这种手术这2个字，还是抱持着非常莫名的恐惧。因为呢，每一个手术都有它一定的风险嘛啊。按照常理来推论，大概小手术有小风险，那大手术就会有大风险。But 孰料事实并非如此，到底轻忽的小手术会有哪一些大风险呢？今天我们特别请了6个不同的科别，所有的医生要来跟我们分享轻忽小手术到底有多可怕。每一科都有哦，等于一次有6个题目让你知道你都忽略了些什么呀。整形外科，好，抽脂风险高，真的假的？我还真的考虑这个问题耶，可能引发败血休克啊。对啊，骨科杨华伟医师，人工膝关节置换手术，我爸爸有做啊，会有血栓截肢的风险啊。妇产科，人工流产要3思，不孕、肠破裂、子宫穿孔的风险多。天哪！来，神经外科。脑瘤手术超危险，不小心会变成植物人。脑瘤光这2个字，我也不觉得它是小手术啊。也是没错。这是不是？对。好，神经外科、心脏内科来，心导管手术可能引发中风。任何手术都可能并发心脏病。外科，罗文健医师，腹部手术风险大。容易感染且死亡率超高，容易感染，那什么？就照你这样讲的话，其实什么地方都会感染了。照理说啊，要看腹腔、心肝脾肺肾算一算，人家肠胃应该比较轻微一点点。肠胃常会胃痛啊，肚子痛啊，这感觉很平常。现在胀气是不是平静一点？对呀，连算命师都会一看就说你是不是肠胃不好。哎，对，你好早啊。所以从先从整形外科开始，徐医师。抽脂就是一个简单的小手术，不是吗？怎么会就是败血又休克？来 ，OK， 其实很多人来到诊所，他就说，其实我肚子这边有点小腹，对，或者我屁股这边比较大一点，你就帮我抽一抽。他觉得就这么简单，然后他会说，其实这应该是小手术吧？这个手术应该算小手术吧？那我说算不算？我说手术其实没有大小之分，手术只有安全跟不安全之分。对啊，其实抽脂，你看刚才看到，它可能会造成休克，可能会造成脂肪栓塞，可能造成败血症，甚至造成恶性体温升高。脂肪栓塞是塞在哪里的？脂肪栓塞就是因为我们在抽脂的时候，比如说我们抽脂的时候拿这个管子呢，在里面抽，我的天哪，在里面抽，然后它一个马达把那个打水以后把脂肪冲开来之后，然后把它吸走。那有时候你在做这个抽的动作的时候，这个脂肪呢会透过我们的血管跑到我们的肺部去，那就会造成呼吸整个肺就白掉了，呼吸不过来，跑到脑部就变成像中风一样，是有的哦。真的？对，以前每年都发生过这种事情。每年啊？对，这算医疗疏失吧？这绝对算。应该讲说医疗中间发生的一个后遗症，那到底有没有疏失，这个可能要由法律来鉴别。对，我举一个例子，我有一个大概40几岁的一个妇人，60几公斤，
他来他就是肚子就圆圆鼓鼓的，比较大。然后医生你都把我想肚子这边我穿衣服很不方便，然后有时候觉得这边弯下去卡卡的不舒服，腰这边他帮我抽一抽。他说好啊，可以啊，但是我说要先做检查，那我们就先抽血做一些检查 ，OK。但他说，可是我不想浪费，我胸部现在有一点萎缩，可不可以顺便来补一下胸？自体脂肪移植，对，补一下胸部。那时候评估我觉得也还可以，结果我们就帮他做了手术呢，抽了肚子、腰，抽了大概2000cc 的脂肪出来。然后经过筛选之后呢，再把它填回胸部，一边填250cc， 两边就增加1-2个罩杯。哇哦！做完也都还好的。结果那年冬天刚好寒流来，非常冷，而且他家里又是做生意的，过年非常忙，结果有一小段时间没有回来，因为又重感冒。回来以后就胸部这边就发炎了啊！本来是做到可能C 罩杯的，就会肿起来，肿到 F 罩杯，整个肿起来了。他应该发炎，他应该欣喜若狂才是。没有，刚开始他没有注意到，可是后来发现这肿起来也不对劲，很肿胀，而且摸起来人也发烧，摸起来会痛。那最后人就变得很虚弱，就几乎要败血症了。所以赶快到医院来，然后我们就看不行啊，马上做引流。把之前打进去的脂肪全部引流出来，另外它本身的胸部也有一些受损啊，所以胸部变成比做之前要更小。所以因为他没有照顾好，手术之后没有照顾好，病患自己没注意。对，然后也不能这样讲，我也不能跟病患说你没有照顾好，我们只说因为这种情形导致了你产生这种问题。他是怎么样叫没照顾好呢？因为他重感冒，他也没去看医生。这感冒细菌沿着体内就会到处跑啊，就几乎像有肺炎一样。那当然，你身体一些比较营养的地方就会产生问题啦。就细菌跑到那边去，它要定居在那边，造成那边感染。感染以后，如果这个感染的地方又跟着血液跑出去，就会造成败血症，会死人的。慧文，你身为医药记者这么多年，有遇过这样的问题吗？刚刚徐医师有提到一个脂肪栓塞，可能一般民众比较没有听过这个后遗症。可是这个并发症其实是对不只是病人很危险，对医师也很害怕，因为这个在术前其实不容易被发现，也不容易就是如果你是一个身体健康状态，也有可能在术后会发生的一个并发症。它的那个发生率大概是10万分之一，听起来不高，可是不怕10万，只怕万一。某一位名医呢，他是什么？他也是因为这种肺栓塞，病人在他做了手术之后的隔天就走了，就死了，所以他后来赔了1000多万。而这个名医其实还是帮很多艺人做过非常多这方面手术的。那不只是抽脂手术哦，像我看过一个案例，他是一个骨折的例子，一个国中女生，她出车祸骨折了，本来以为只是骨折，就差点挂掉。为什么？也是因为她就是手术之后，医生发现不太对劲，怎么发烧啦、呼吸窘迫啊这些相关的症状跑出来，赶快帮她做处置。后来是救回一命，但是她的问题就是在骨折的当下，她就已经有脂肪微粒跑进去了。可是很多人就是你可能如果医师在这个处置过程没有警觉、没有注意到的话，可能就会有状况了。就容易造成医疗纠纷。骨折也会有脂肪微粒。对，所以我们会提醒说，骨折的患者，你在当下如果出一些状况的时候，其实你最好不要太过移动它，不然就会怕是那个脂肪微粒什么，对，会乱跑，然后透过血液循环跑到你的肺部。这也太难预防了吧？对，非常难预防。是骨折哎。其实人体奥妙就在这里，因为你不知道它会有什么变化，还有什么并发症。听说你也因为爱美去找了医美来做一些手术。有啊。不是我啦，是我妈啦。因为我妈她就是年纪大了以后，她那个可能脸上一些胶原蛋白会流失，所以她就自己上网查，说台北一间很有名的，就是也是医美的。然后他想要做的是自体脂肪移植，那这些我们都不知道哦，他就自己默默到台北做完整个手术以后回家，然后想要奇怪他怎么走路一跛一跛，才知道说哦，他就很像是坐车来台北吃一碗牛肉面一样，好像一件小事。他说哦没有，我昨天去做自体脂肪移植，填我脸这里，然后我就一看，哎，他脸这边是肿的，但是那个伤口就一个纱布就这样贴着啊。他抽大腿，对，他抽大腿，可是他完全没有说你帮他做什么伤口处理。我说他为什么没有帮你做这些？他说哦，有那个医生有问我，他说你抽脂你要不要，就是帮你做一个全身麻醉跟那个术后的照顾，就是伤口包扎那些，但是你要再自费，要再加钱上去。可是他是让你自己选的，但是我妈那时候为了省钱，她说哦没关系。
他就去抽脂了。那医生跟他讲说，这个通常大概1个月内就会消了。就1个半月过去以后，我妈她的右脸是好看的，因为就自然嘛。可是她左脸没消，她左脸还是跟她刚开始回来的时候第1个礼拜一样，有点微肿。后来她又坐车到台北那边去打了一个消脂针，这边退2边才一样。但是过了半年以后，因为这左脸当初打了消脂针，所以变左脸又凹下去。因为你当初打了消脂针啊，所以你本来填进去的脂肪又没了一点点嘛，所以它又这样压给。对，像妈妈的脚这样子的话，如果她会有所谓的蜂窝性组织炎吗？脚倒是其实都有可能，但是抽的地方一定要穿弹性衣。对啊。那其实弹性衣穿弹性衣这一部分应该是包含在整个手术的治疗里面的一部分，应该不是另外再加。对，应该不要。那另外一个，你妈妈那边脸比较肿，应该不是脂肪太多，因为一个人的脸，我们脂肪打进去应该是均衡的，那它吸收有一定程度，可能吸收掉30%，存下70%这样。另外一边脸会肿，可能有轻微发炎的现象。发炎现象，你那时候又去打了消脂针，就发炎慢慢好了，本来就应该一样的，结果消脂针一打下去以后，整个又凹下去了，所以会变得比较少。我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有没有哪一个部位抽脂是最安全的？因为你通常去抽脂，它都会让你选嘛。其实没有最安全的地方。我刚才讲说，抽脂的程序都一样。第一个，你一定要确定你的身体状况适合抽脂，比如说你要抽个血，凝血功能各方面，你的血糖有没有太高，你有没有糖尿病，各方面都没有问题了才帮你做。有没有贫血？比如说很贫血，你再抽，它会失血，你可能会造成人很不舒服。那第二个就打进去的量，你一下子抽不能抽太多。那有些人就觉得说，我就是刚好有空，一次过，对，那可能60公斤的人，他说，哎，你帮我抽，全部抽一抽，我要抽到45公斤，那怎么可能？抽掉15公斤？对呀，不可能，砍掉一条腿算了。抽掉15公斤，因为这中间牵涉到什么？你抽掉的脂肪里面，它含有一定比例的血液。例如你抽掉15公斤不要多，你只要10%的血液里面，你的出血量就超过了。对，1500 cc， 一个人根本就会休克啦。第三个，手术时间不要超过3个小时。像刚才慧文讲到之前有一个有名的一个医美医生，帮演艺圈做了很多手术，那个病人就是从早抽到晚，从早抽到晚，全身都抽，到最后就是休克，然后一直灌水灌完以后，整个肺就淹水了，就死了。这个应该要知道的吧？我想。对，应该要知道。问题是，病人觉得说血压低，其实他已经是休克状态，所以他血压当然低。血压低，一般人如果没有专业训练，他觉得那我就是补充血液嘛，补充打点滴，让他血压上来啊。越灌呢，你的血液越稀释，就你的根本就吸不到氧，你的带氧量就不足了。对，就会死人啦。因为这社会风气的影响呢，所以呢，整形美容已经是迅速的就风吹草延了，这大家都已经慢慢越来越流行，而且也不会像以前闭口不谈，对不对？所以不论男女老少呢，越来越多的不满意自己外表的人都想改头换面啊，所以希望说呢，给自己一个机会，让自己能够焕然一新，对不对？那过度的整形对身体来讲绝对是一个负担，差点培养自己的性命，那是真划不来。接下来换骨科了，跟我们分享的是什么手术？他刚刚说的是膝关节的置换手术。Oh my God！ 怎么感染它？因为我听说膝关节它会有不同的材质，听说材质倒不会影响你感染的部分。对，它怎么感染？感染的部分其实跟很多因素有关系，年纪，或者是你可能免疫力不足。对，这个有可能。对啊，另外当然是伤口的部分啊，伤口如果照顾不好，像如果我有个案例，他就是75岁的阿嬷。75岁换人工关节很常见嘛，那他在某家医院换完人工关节之后，过了几个月之后，开始伤口痛，没办法走，觉得很不稳，就来我医院的时候已经是坐轮椅了，整个看着伤口就是红红的，我问阿姨啊，你这个换完多久了？我说，换完没多久，可是越来越不能走，很痛啊，奇怪，换人工关节应该是可以走，怎么坐轮椅进来？后来问起来就是说，他有去做过牙科的治疗。什么意思？拔牙或者是洗牙，就那个细菌就从伤口进去就抽血跟抽关节就有细菌，要赶快把里面抗生素啦、细菌啊先杀死。但是我们会住院抽血检查，看有没有下降，没有下降，最后还是要打开伤口清一清，
再不行就是把这个人工关节拿掉。拿掉它又没关节了。不会啊，我们拿掉之后，其实你短暂把它拿掉，这中间啊，其实我们可以塞一些骨水泥进去。骨水泥，对，塞进去，里面还有抗生素，也可以放进去，它可以做暂时性的关节保护。等到这个细菌都杀死了，我们骨水泥拿掉，再换一个新的。感觉是一种避癌的概念。对啊，把它清空，然后先塞住，然后再拿掉。这形容还不错哦。对啊，避癌好像也是这样搞，就把它里面清空，然后找一个洞，然后钻个洞以后，把里面灌进去，这样子，对不对？神奇打好几个洞，对不对？然后让自己，然后对不对？然后把那什么漏水地方打住，对不对？是太专业了，太专业了。不是专业，我懂太多事情了。伤口的感染呢，这是可以想象的，可是怎么会造成血栓呢？血栓一般来讲，就像我们刚才徐医师讲的，其实有时候脂肪也会造成血栓。可是骨科来讲的话，一般来讲马上造成血栓，最常见的还是病人本身的血液的问题。例如说他本身还是个案的问题啊。对。但是第二个跟骨科医师比较有相关，就是在灌骨水泥的时候，骨水泥在灌进去的时候，骨水泥会把血液的那个空气，或者像你刚刚讲的脂肪，或者是骨水泥本身。它就会透过我们的骨髓的血液系统跑到全身。哇！对，所以这个怎么能避免得了吗？这个其实真的骨科医师遇到这个真的是欲哭无泪了，只能说，但是发生几率，你这是说算你倒霉的意思？不是啊。但是现在科技进步，有比较好的骨水泥可以用，你可以操纵时间会比较久。因为以前的骨水泥的操纵时间很短，为什么？因为从水到硬化时间很短。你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它一下就干掉了。对，这个是比较新型的，所以你看我搅拌完之后，马上它其实不太会有水剂的产生，它其实一开始就有点稠状。什么味道？有一种那种牙齿臭味，有时候在做牙齿有哦，这个味道，以前在我家巷子里面那个巷口啊，那个鞋子工厂，我们很喜欢这个味道，有一种强力胶的感觉，哇，很像香蕉水，很油漆，对，它很像粘那个鞋底大底的那种哇。等下会最后会硬掉，它会发热之后就会硬掉，会发热。对，我帮你搅。通常我们搅的时候不要搅太快，搅越快它会硬得越快。所以我们会慢慢搅，慢慢搅。这个就是比较传统的，它就会比较水状。你是要对比的，对。对，它液态时间比较久，可是从液态到固态这时间就很短。所以你的操作时间就变很短。你手脚得利落一点。因为你不可能液态就涂上去，对呀，因为涂上去就会像我跟你讲，就造成栓塞的可能性。它就会从水的空隙就跑进去了。所以曾经有病人就是塞完之后在肺脏看到骨水泥，因为它从血液进去跑到肺静脉。对，所以这个就那这真是始料未及的。有水多了，这水很多，都看到示范了。原来人工的膝关节置换手术有这么多的美感啊！对，非常。快妇产科了，人工流产这个很像，目前已经蛮普遍的。流产胚胎残留，医师扯上医疗纠纷。一照，没有拿到，心跳照样在，夹的过程之中，大部分都是会送去给病理科医师看嘛。你夹到组织里面是不是含到绒毛膜？就是这个时间点没有在说做一个，这个真的就是有点纠纷在的。金牌大间谍。原来人工的膝关节置换手术有这么多的美感啊！对，非常。快妇产科了，人工流产这个很像，目前已经是蛮普遍的。大家讲夹娃娃，当然跟街上目前流行的夹娃娃不一样，它听起来很简单，好幽默，是没有错啊。我们也会讲夹娃娃，那像很多年轻人嘛，就没有做好避孕措施，不小心有了，他讲那我要去夹个娃娃，夹娃娃，有的来真的就直接进来挂号回来说，医生我不想生，你帮我夹娃娃夹掉好了。好，那当然我们大家就讲说，这是一个很普遍、很常见的手术。我相信各位讲，这应该没有什么嘛。其实小手术风险还是有的，看似小，事实上风险很多。那包括像我们动作的时候会有一个夹的动作，这是夹的器械，这是夹的嘛，这是抽的嘛，加上最后一个烧刮。烧刮是什么意思？烧刮意思，我们今天透过吸也好夹，一定会残余的一些碎屑在里面，我们必须什么把它刮干净嘛。
那就直接这样子在里面这样刮，哎，没有错，直接吸，直接刮，直接去夹。这个动作看起来好像很简单，哎，没有问题啊，子宫这个袋子嘛，那我这样器械伸进去，反正我就是尽其所能刮干净嘛。刮的时候，有些时候觉得啊很不错，今天运气不错，好像刮了蛮顺的。好啊，医生嘛，其实人就在最得意，你觉得最顺手的时候，哎，问题就出来，尤其是在快要结束的时候，然后一个顺手进去，哎，发现不对啊，子宫的深度大概就7、8公分，怎么一进去哇10几公分就进去了？当下就是吓出一身冷汗，惨了，穿了，严重内出血，但是大部分子宫的肌肉层，因为你在做完流产手术之后会打在子宫收缩剂，它一收缩，整个肌肉是等于什么？等于是把它压迫住，所以这个伤口如果小过关，通常就不会有事情的。那有时候运气不好，这样一刮进去，刚好勾到肠子，甚至夹了之后夹到肠子。那我们都有这种案例，其实不是什么肠破裂，我们自己的前辈吧。好，那在做的过程中，他要夹，突然夹，哎，怎么一块东西，很紧，夹不下来，就一夹下一看，肠子被夹出一，哎呀，夹出来了，哎呦！接下来下一个动作是什么？开肠剖腹、切肠子、接肠子的动作。我只要看到怀孕，然后经过检查、超音波等等，我知道了胚胎在什么地方，准的进去把它给夹掉，刮清干净，这只是小范围的，不是。这个东西都是可以透过超音波来看。那有些时候呢，你知道吗？就是觉得简单，觉得经验丰富，想超音波，应该变吧？我做了那么多次的，凭手感，有时候手感还是会出现失误的。但是那个时间点里面就发生了这个肠子破，甚至子宫破。事实上，子宫破会比较常见，有时候破的时候你不见得知道为什么，子宫一收缩嘛。病人也好好的，肌肉层也厚。对，那加上说，你可能要吃一个子宫收缩剂，他可能觉得，可能是子宫收缩在痛，那偶尔可能就是术后会有发炎，子宫可能受个伤发炎，吃抗生素都可以解决。有些比较可怕的什么肠子破你不知道，病人做完了，他只跟你讲，肚子好痛，医生，那我想吃个止痛的好啦，结果回去之后2、3天，越痛越厉害，整个腹膜炎的状况就出来，肠子就破掉了，这个也有发生过啊。就只能开肠剖腹。我请问一下，插播一下，我有没有可能，我现在要去把它拿这个胚胎拿掉？好，我以为拿掉，就还是怀孕了。我有发生过啊，病人来，他说他上个2个礼拜前去做那个人工流产手术，可是其实做完了，奇怪嘞，为什么还滴滴答答出血？我说来看一下，一照，哇，没有拿到，心跳照样在。那我说怎么办？我说生命这么顽强，他没有夹到。因为我们夹的过程之中，大部分都是会送去给病理科医师看嘛。你夹到组织里面是不是含到绒毛膜，或者是一些胚胎的组织？那有些人就是没有超音波指引嘛，他就觉得我这个东西我做了那么多，我用吸的就可以吸得很干净的嘛。那你吸到出来组织，他也觉得量也很多，应该没问题。好，那有时候就是这个时间点没有在术后做一个超音波或是术中超音波指引这样，这个是会发生的。这个真的就是有点纠纷在了。我认为这就是手术。因为我本来就是如果做这个手术没有弄干净，我孩子心跳还在，我的个天哪，我的老天鹅，你就怪我应该怪我，因为我不应该来找你。其实这个手术小，甚至严重的话，小手术，这真的是小手术。其实我们有发生过更严重的案例，发生那个绒毛膜栓塞，最后跟植物人都有。因为我们在刚才那个徐医师讲过嘛。我们当在做手术，如果它是见血的手术，妇产科手术很多是见血，没办法止血，就是跟血在拼时间的。超挂的时候也是见血啊。那整个子宫壁里面的血管是扩张的，那很多就趁机就进去之后，那就发生就真的是中风，整个就是变植物人了。我最近有一个朋友，就是生小孩的时候羊水栓塞，然后就离开了，比我还要小。天哪！也不要讲，就因为这样不敢生孩子，不需要这样子。这样的一个比例是很小的事。光听这样手术呢，头皮有点发麻，对不对？有点。对。陪诊团有没有亲友做过人工流产的手术？国中的时候真的有，就是同学，因为国中他有了，然后不敢跟家人讲。那个时候就流行终极啊，一定要凑到5000块。那时候要跟我借8000呢，要跟我借8000。我们那个年代是5000。我们那个年代8000。杨子怡，你有这样的经验？没有，我是有同学借钱，还有帮忙凑钱。对，我们都是帮忙凑钱。有没有到国中很容易会有同学，真的尤其是国3升高中那个暑假，同学都会来跟你借钱，就要去做那个手术，就7000、8000不等。
然后还叫我陪他去，因为他那个到后来是他会跟你说你要找一个人来签名，至少要有签名。然后我就说我真的没有办法跟你去签这个，因为万一你站在上面怎么了怎么办？你知道吗？你连要跟我借钱，我都觉得我钱快抽不出来给你。所以后来那个同学我也是劝他说，你最好是找家长，因为你家长才会带你去正规的诊所。有一些人他就是因为这样侥幸的心理，他一而再再而三的拿，因为他就觉得反正我拿过一次，可是拿到最后，我们很像有曾经记录是拿过10次8次的。对，然后拿到最后他整个人不孕呢，对，因为他已经刮到壁变薄了，太薄了。对，之前就有一个案例，他是就是在婚前，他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在处理他的那个宝宝的问题。结果等到呢，他后来发现，其实他年纪也轻的，可是他发现他的月经量变少了。那检查发现说是子宫粘连。其实这种做过这种人工流产术的，很容易发生子宫粘连，然后做越多的机会越大。结果呢，他本来是想说，哎，那我做完手术可以处理掉，没想到手术之后，月经居然变成完全不来，用荷尔蒙去催经也完全不来。那医师又觉得很奇怪，然后用子宫镜进去看，她的子宫壁哦，就是完全光秃秃的一片。那表示什么？你即便以后你婚后你想要怀孕，你想要做不孕的这种人工生殖，做试管，你的那个胚胎都没有办法着床，你怎么生？因为没有子宫壁。对，那你就可能也许要代理孕母或是什么。所以其实你不要太忽略了，尤其像早期啊，或者是说真的是以前还就大家都寻求密医的那个时候，其实那个危险性是高的。很多那时候我们跑新闻之初呢，就是有一些女大生不懂怎么保护自己，她就曾经有在去找医生的时候才发现，才说出来，她已经做了10几次的手术。为什么？她就说医生问她，她就傻，她就真的很傻。她说因为我的男朋友。脑瘤风险高又多，良性变数依然存在。非常多种不同的分类，长的位置也是不一样，所以有很多不同的症状。有没有那种瘤是我们只要开一个小洞，稍微拿一点就可以处理的？是有这样子的手术，像原发性在中枢神经的这样子的肿瘤，其实它对化疗的效果非常好。金牌大间谍。他已经做了10几次的手术，为什么？他就说医生问他，他就傻，他就真的很傻。他说因为我的男朋友不喜欢用保险套啊，他就配合他，然后就不断的来做这样的手术。会叫男人去结扎哦，或者他可以装那个 T 字的那个避孕剂在里面呢。你怎么都问过了？我有做功课啦，我这个6个我大概都略懂，要方便跟医生都认识。人工流产呢，在那手术对女孩子的身体是很伤的，尤其刚刚已经说到了，到后来不孕肠穿、肠破裂都可能发生。希望呢，全天下所有的女性同胞保护自己，爱惜自己。接下来神经外科了，来陆慧中医师，脑瘤怎么算小手术？说实在，我们神经外科里面真的要讲小手术，都是大手术。认真的想了一想，还真的很难讲说什么是小手术，因为一旦动到脑，我想大概开脑怎么会是小手术？都是大手术。那我们脑袋的手术又跟其他科别的手术有很大的不同的特点。第一个是它的构造，就是我们老师上课的时候都很喜欢比喻说，我们的脑袋跟头骨的关系就很像是在一个铁便当盒里面装满水。里面飘一块鸡蛋豆腐，好软很嫩的那种，不能百叶。对，那些水是就是冻豆腐还百叶。你又饿了？没有，我是冻豆腐，很多冻。好，所以这样好不好？脑瘤我有听过那种1公分、2公分、3公分不等的，对，它有没有可能开一小口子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有可能，就是说脑瘤其实非常多种不同的分类，长的位置也是不一样，所以有很多不同的症状。那像那个陈哥讲的，有没有那种瘤是我们只要开一个小洞，稍微拿一点，或甚至我们不需要全拿就可以处理的，是有这样子的手术。在我们科不算多，但是有一部分像原发性在中枢神经的淋巴瘤，因为这样子的肿瘤其实它对化疗的效果非常好，所以不需要进去把整个瘤挖掉，
因为这样子会对其他正常部分的脑造成太大的伤害。对啊，脑管的事情多了这个。所以针对我刚刚提到那种是对化疗这种效果可能会很好的，我们其实唯一要做一件事情，只是我们去取到一点点的那个肿瘤细胞出来化验，确定它真的是我们预测的原发性的淋巴瘤。那它当然有不同的淋巴瘤的细胞，不同的种类，确定要针对使用哪一种化疗药。之后，这个小伤口盖起来，我们就是去做化疗，大概这个效果都非常好。我们甚至这个手术在头骨上只要打一个大概5元硬币大小的一个小洞，然后一个穿刺针进去，去取到那一点样本出来就好。那这个困难就来，就是说这么小的一个洞，就想象说好像在一个篮球里面，你要很精准定位在某一个地方，那透过这么小的一个洞，你要怎么样知道我的深度要到多深的地方才可以取到？对，怎么样知道我有没有刺错，或者我怎么样才能不刺错？对，所以大概科技的进步就是一直要想办法让我们可以这么精准。大概在1950年代那个时候，瑞典的神经外科他其实就发明了这个。我今天又把这个东西带来这。我今天在电梯遇到你的时候，看你扛了大包小包的。这个就是瑞典的神经外科医师 Lexell 他发明的一套立体定位的东西。这个东西就是我们把人的头固定在这个地方，就是要锁头钉。固定在你身上，就是你的头上。头钉，对，要钉进去头骨里面。这样，我们就把我们要选择去穿刺的那一个肿瘤放在这个球，这是一个球体，就把它放在一个球心。所以在球心的话，你任意在球面上任何一面走的地方，最后它都一定会通往球心。所以我们就可以去选说，我不要把这个洞打在额头，那不好看嘛。我们把这个洞往后一点，我们打在这个头发盖得住的地方。那之后这个伤口头发长出来，可能几乎可以看不到。所以这个是1950年代就已经发明，瑞典的神经外科就已经发明这个概念上很简单，但是要相当精准的一个东西。很精准的锁定这很可怕的。对，那个圆周越来越小。像刚那组东西，今天可以拿来，就是在电梯中我搬得来。可是现在我们更进步的东西，这个全世界这个是法国人发明的，就是继瑞典之后，那法国人又发明的，我没有办法今天把这个机器带来，太大了。你冷静，你说就可以了。就除了太大也太贵。像刚这东西相对它是比较便宜，它大概200万，就是这相对200，那个就要200，对，200万，所以我很小心翼翼的，就是一定要不能摔下去，对，这一个200万，可是这一个机器人手臂，这是现在目前最新的东西，这是法国人设计发明的，它的稳定性更高，然后精准度也可以更高，甚至它可以搭配我们手术当中，如果可以使用 O-arm， 就是可以使用扫描仪器去及时的定位导航，这更精准。这台机器大概叫6000万，6000万，是一个机器手臂。它除了应用在脑部之外，脑部大概比较不会有呼吸起伏的问题，因为人虽然麻醉了，还是要有那个接麻醉机，要有一个呼吸机，那就是还会有呼吸维持这样。那如果是开脊椎的手术的话，就会有这个问题，因为趴着开脊椎手术会有呼吸起伏，跟着它完全不能晃，微动，不能让病人不呼吸，所以还是得要让他呼吸。所以这个机器它有办法及时的运算你的呼吸起伏，所以它的那个机械手背的针可以跟着你呼吸起伏，让身体跟那个针完全没有任何的位移，就是现在科技。那这样听起来6000万那台便宜耶，真的救了多少人？6000万还是很贵，但是对，就人命无价，我觉得就是科技一直进步，就是尽量要去减低这种可能发生的风险。脑神经外科，我们最大的手术，你看最辛苦的应该就是开脑跟开心。对，我认为，对不对？你开心吗？哎呦，以后不太敢说你开心吗？开心哇，好大的手术。问题他们夫妻俩，他们今天《神雕侠侣》一个开脑，一个就开心你们发现？他们是夫妻啊！他们是夫妻啊！你们不知道？不知道。哎，盘都对。只有你知道。我是说溜嘴。你怎么会知道？来，钟医师要跟我们分享的是心导管手术。心导管一听就是很显微的，心脏才多大颗？血管3个主要的血管比较大条之外，其他都是小条的，很难，都是小到一个不行，跟发丝一样，甚至比发丝还细。我们最粗的那个左主干就是大概4毫米，4毫米，怎么最粗的哦？它有3条主要血管嘛，对不对？对。心导管手术其实当然危险，你刚才说什么并发其他的感染是吧？几位外科医师其实都有提到，就是外科手术一定都有风险。那心血管其实心导管手术我们已经算是不用像以前就是开胸骨去接血管了。
那我们现在科技很进步，就是我们可以从手的动脉，就是现在做心导管其实就是一个小小的伤口，就在这里，就一个针孔而已。左手这么长走到心，这很远呢。对，我们是从手的动脉这边打针，就大家可以自己摸这边会有个脉搏，有，我们就是对这个地方打针，对，然后就从这个地方打针，然后我们的器械都是从这个地方进去。那以前比较早期的时候是从大腿动脉，对，大腿属膝部打针，那血管比较粗，那之后止血的问题会比较麻烦，因为这个血管很粗的话，相对止血就会时间要比较久。对，那我们做心导管其实很怕的东西就是血。手术并发心脏病，预防救星就靠它。我们这边就是都可以去调整我们要的心跳。如果病人心跳小于60下，这个机器就会开始做电击，就让心跳可以停。最低就是60。这样是不错。你无缝接轨，观众以为听到声音就长这样。金牌大间谍。因为这个血管很粗的话，相对止血就会时间要比较久。对，那我们做心导管其实很怕的东西就是血栓。其实前面几位外科医师都提到，所有的手术最害怕的东西就是血栓，因为血栓这个东西完全没有办法预期。那血栓最可怕的，像外科他们怕脂肪或者血栓是跑到肺部造成肺栓塞。那其他最恐怖的就是大概就是跑到脑部，就是造成脑中风。脑中风。所以我们也是遇过很多，就是在做导管当中，因为我们现在都是清醒的，只有手这个地方就是打止痛针、打局部麻醉，所以我们都可以跟病人讲话。我有一个朋友就是这样，他就是骑摩托车，其实他已经就是呼吸喘不过气，大概快1个礼拜。然后他就有一天他说，晚上大概10点多11点，他说，真的太不舒服了。然后因为我们住在山上嘛，他就自己骑摩托车骑到那个新店慈济。然后骑了，然后就在那边急诊室那边坐一坐，然后坐一坐没多久，他说拍谁我们那个没有病床，我们直接把你安排到那个加护病房。他说干嘛？他都还是清醒的。对，然后他就躺在那边。他说加护病房不是快走的人会去待的地方吗？然后他就装了一个心导，他现在已经2只了。对，他就是中风。可是他清醒。对，是心肌梗塞嘛？心肌梗塞，轻微的心肌梗塞。术中，因为他心肌梗塞，他血栓，整条血管里面全部都是血栓。对，所以我们会先做，如果血栓真的量太多，东西抽出来就是血块，就是红的血块，很新鲜的血块。血块怎么形成的？它就是很多发炎物质聚集，血小板，然后发炎物质，然后一些脂肪，就是累积在血管壁上面的脂肪。然后这些东西全部混合，就是发炎物质，整个引发发炎物质之后，整个斑块破裂，血管斑块破裂，就会把血管给塞住。对，那我们这个过程当中，在做的过程当中，器械进出当中，其实会有一定的比例，就是会造成中风。所以我们在做就是术前解说，我们都跟病人讲说，就是最大的风险，一个是死亡嘛，再来就是台湾人最怕就是中风。然后术中的中风，就是可能他做在半，你突然发现他好像就是本来讲话都正常，但突然就是变大舌头，就是讲话讲不清楚，或者是突然有一只手没有力气，左手或右手或一只脚没有力气，那就有可能会就是中风。那现在的医疗这样的进步发展到时至今日，它因为血栓而引起的中风的比例是不是越来越小？当然，就是医材越来越进步的话，器械越来越好的话，这个就是机会一定会降低。对，像以前我们那个支架都是就是单纯的金属支架，现在到第2代、第3代就是都有涂药支架，然后气球的设计，它的材质也会比较容易就是抗血栓，血栓比较不会粘在医材上面，这就差别很多。是不是任何手术都可以并发心脏病？我想刚刚已经解释到了，所有手术都可能。都有可能。对，那我们比较常会遇到的是，他可能术前的评估心跳是正常的，可是因为他年纪大，他的心脏本来就有一些退化，他的心跳可能会忽快忽慢，然后通常都是在麻醉诱导下去之后，整个心跳就突然不跳，或者是突然心跳太慢，就是需要急救。那这种时候他们就会紧急找心脏科医师，或是在术前他们评估觉得这个病人风险大的时候，他就会找我们去放暂时性的心率调节器。所以我们就是用一个导线，然后我们就是看是从大腿的静脉，还是从就是脖子这边的静脉，然后我们就把这个
导线就是沿着血管，然后一路就是放到心脏，放到心脏里面。然后接起来之后，我们这边就是都可以去调整我们要的心跳。比如说，我可以让他就是心跳最慢，就是如果病人心跳小于60下的时候，这条导线就会发挥作用，这个机器就会开始做电击，就让心跳可以调。最低就是60，然后下面就是有一些敏感度。对，阿健老师不错，你无缝接轨，观众还以为听到声音就长这样。有时候跟病人解释，他们会很难理解什么叫做放一条电线进去，因为它真的就是一条电线的，就是确保说他麻药下去的时候不会影响到他的心脏。如果真的心跳变太慢的话，这一条电线就会救他的命。人家看起来好像他们要懂水电，这边在吹的搞水泥，然后那边在搞那电路这样。看来手术的风险呢，不只是跟医生的技术还有医疗的器械的进步有关哦，而且有非常大的关系。那病患的身体状况也是一个评估的因素哦，也是个很大的变数。最后换我们最后的外科了，来罗文健，罗医师，腹部手术感染死亡率也超高，来说明一下。其实腹部手术来讲，就是说，刚其实总观前面各位医师还有陈哥讲过，其实腹部手术很多，像胆道啦、肠胃道啦、胃部啦等等，像疝气手术等等，这些都是相关腹部的手术。同样是一个胆囊手术或是疝气手术，在一个年轻人身上跟年纪大人身上，那还有并发症没有并发症，它影响的这个风险就大很多。不是说腹部手术就风险就很大。特别提一下，有一个病人啊，好像是就是一个阿伯，觉得腹股沟好像泡泡。他就想说，天地有正气，人间有善气，没什么。疝气啊？对，用疝气很简单，天地有正气，人间有善气，这是连在上下。大家都要会讲一些这种奇怪的俚语的。对，上下联，对不对？知道吗？不管他就觉得，跑，你看好像他有时候跑出来，有时候会缩回去。人家又回去了，又觉得好像没事，很好玩。他觉得可能人家说要开刀，他觉得没事啊，不用开刀。就他就越久，年纪越大嘛，越松。他那个整个疝气囊大到像篮球一样，那个肠子疝气前塞整个就夹死，那肠子就坏死。他刚简单来讲就是，你这些小病小痛啊，胆结石什么东西你不处理，等到并发腹膜炎的时候，其实那时候他如果那时候疝气，甚至说他那么大的疝气囊，其实腹腔镜其实都还可以解决。那等到他那个已经败血症跟腹膜炎。那没办法了，那开刀就是纵贯线，就整个化开，最后就是像刚刚讲，就加护病房住了1个多礼拜，但最后是有顺利让他回家。对，回家。肠子发生粘连或者你刚所说的所有的一个状态，消化是每天在进行的，难道他没有发现他的消化有发生问题吗？或者是整天肚肚啦，或者是开始排便的内容不太一样啦？之类的，难道没有这些东西吗？其实都会有那些蛛丝马迹发现的，可是就是那句话扛拖啦。以前田径队，然后一个女生，她也是我们在比赛的时候，她是准备起跑的时候就不知道她是直接趴下，她就盲肠炎，急性盲肠炎就直接去开刀割盲肠，然后那个开刀的地方，然后就导致后面是肠粘连，就是你刚刚说的盲肠手术啊，就是如果像以前的哈。像以前盲肠手术可能一个下腹一个横的伤口，超长的，或是一个超长的，因为没办法，这是腹膜炎必须整个打开。在以前可能剖腹的伤口，其实如果像腹腔镜的话，其实伤口其实都藏在肚脐，它几乎就看不到。你仔细看，其实上面有伤口吗？其实几乎看不到，这是术后大概术后大概回诊1个礼拜之内。肚脐那边啊？你看那个盲肠就是毛毛的盲肠，然后你戴上那个3D 眼镜。哎呦，3D 眼镜，那栩栩如生一条盲肠在你眼前，真的哦。然后你就像我们那种腹腔器械啊，像这样，就是其实我们就站远远的，就是可以，就从那个那个肚脐那小伤口，就直接这样进去就可以。这样是不是更像焊接工？焊接，我们这个全部都是焊接，不做水泥，要水泥要电的，焊接水泥有电路，然后有做铁窗的。你们是医生吗？我是跨界。金牌大间谍。金牌大
大间谍》。我是跨界。这种透过今天的医生的分享，我相信大家对于现在的手术风险应该有比较初步的了解。听到手术这2个字，比较不会这么的惊哦，这样子心惊胆战的。现在的医疗呢，还有科技的进步呢，一直不断的帮助大家，帮助医生啊，同时呢，也让病患呢降低手术的风险，提高手术的成功率。希望今天这一集呢，能够让天气所有的朋友不再这么害怕手术了。除了对于现在的医疗技术呢和医生们有信心之外，也可以学着在这么多的疾病和症状里面，学着了解自己，做自己身体健康的主人。OK， 感谢你们今天收看，别忘了每个礼拜6、礼拜5的晚上9点到10点，中天综合台准时收看《金牌大间谍》，祝所有人健康，晚安，拜拜，谢谢。